同时，翔哥有这么一句名言：没有什么糟心的事儿是一杯啤酒不能解决的，如果有，那就两杯啊，因为他最多喝两杯啤酒就倒了。我发现啊，这男人他都离不开酒。哎，我的意思不是说每个男人都喝酒啊，我的意思是他们都和酒有关。举个例子，有的男人呢，虽然他不喝酒，但是有啤酒肚，喝酒有关吧？有的男人不喝酒，但是有酒糟鼻，喝酒有关吧？有的男人不喝酒，但是他们的口头禅是“我真是醉了”，喝酒有关吧？还有一些很帅的帅哥，他们的酒窝里面没有酒，妹子却醉得像条狗。你们看，又有酒。说了这么多和酒有关的东西，还是要提醒一下大家啊，开酒不喝车，喝车不开酒。说反了啊，不过反正就是这意思哈。开车上路不要酒驾，如有发现，请给司机差评。图你一乐。到太原出差的时候，乘坐了当地的出租车。当行车结束要我给出评价的时候，我内心是拒绝的，因为不满意的按钮已经不见了。难道不满意被按次数太多，所以按坏了？我们栏目的哈哈曹家里呢，他养了一只猫，和所有正常的猫咪一样，他家的猫也是一样的性格古怪。这话怪怪的哈，不过是实话，正常的猫咪好像都是神经质，乖巧的猫咪反倒不正常。他对他们家的猫是非常的好，经常花钱在网上给猫咪买玩具。但是让他糟心的是啊，除了包装玩具的纸盒子，所有的玩具他们家的猫都不爱玩。接下来的时间交给铲屎官哈哈曹。最巧朋友圈，哎，各位亲爱的观众老爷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最糗朋友圈。我是发福比发财容易的哈哈曹。我与袁姐，我确实是养了猫，而且呢，也正如你所说的，我家猫这个性格让我捉摸不透。哎呀，这个世界上啊，让我们捉摸不透的事情除了猫咪，还有我们自己的身体啊。这天我们栏目的这个编辑小哥胡二峰，他身体有点不舒服，上网一查，他给吓坏了。自己在网上给自己看病是什么感觉呢？你脖子有点酸，上网查了半个小时，你发现你只剩三个月了。同感，明明是长了个痘痘，网上一查说是瘤。明明是扭了脚，网上一查感觉自己要截肢了。明明长得像彭于晏，网上的人偏偏说我长得像吴彦祖。不要点脸，谢谢。